Hold Me Away 简单评测。小米近日发布了 Hold Me Away 以及其移动定制版手机，这款手机搭载了高通骁龙425四核心处理器，采用5英寸 720p 屏幕，内置3000毫安时锂电池，正常插卡待机可达8天。红米5A 5英寸屏幕下小小机身配合超薄工程塑料机身，机身重量仅为137克。红米5A 正面采用完全对称的设计，屏幕上方的传感器以中心听筒对齐，下方三颗按键以 Home 键对齐，在设计上给人强烈的秩序感。在硬件配置上，红米5A 搭载了高通骁龙425处理器，其采用了四核心 A53 架构，最高主频为 1.4GHz， 内置 A308 图形处理器，保证了大型 3D 游戏的流畅运行。红米 5A 的前置最大光圈是 F2.0 500万像素自拍相机，后置大光圈 F2.2 1300万像素相机，支持 PF 相位对焦。红米 5A 配备了 2GB 加 16GB， 拥有香槟金、樱花粉、波音灰三种配色，后续可升级为快如闪电的 MIUI 9系统，售价为599元，它将于16日下午6点开始预约，并于20日上午10点开售。